家人们，你们体验过钓鱼像开盲盒那般心跳加速的感觉吗？瞧，小凯今天奔赴河边，开启了一场充满未知的垂钓之旅。在漫长等待与紧张拉扯中，惊喜接踵而至，大鲤鱼、大罗非鱼纷纷上钩，最终6条肥鱼入户，狂揽62万越南盾，这收获简直绝了。清晨，小凯就匆匆赶到了河边，只见他将3根竹竿稳稳钉在岸边，紧接着他又取出3个竹筒钓具，轻巧地插入竹竿。一切准备妥当，小凯挥动手臂，将3副鱼线依次抛出，鱼钩带着诱饵，扑通落入河道，开启今日的捕鱼之旅。这3个竹筒钓具于小凯而言，宛如并肩作战多年的老友，默契十足。过往的日子里，凭借着这几个老伙计，小凯屡屡收获颇丰，肥美的鱼儿装满鱼篓，从未让他失望过。将鱼线逐一抛入河道后，小凯转身在附近草丛边寻到一块铁皮，打算拿到河边悬当凳子坐。当他刚返回河边，目光瞬间被一组晃动的鱼线吸引。小凯眼中闪过一丝意外，定睛确认后，动作迅速地收回鱼线，眨眼间一条小黑鱼便被拉出水面，成功提上了岸。小凯手脚麻利，迅速把鱼装入鱼护，紧接着从小河里揪出蚯蚓，利落地穿在鱼钩上。他顺势扬起手臂，鱼线嗖地飞进河里。随后他稳稳坐在铁皮凳上，目不转睛盯着水面，静静等鱼儿上钩。这一回，漫长的等待消磨着小凯的耐心，许久都不见动静。终于有鱼咬钩，起初那动静轻微，小凯并未察觉，直至鱼儿奋力挣扎，鱼线被猛地扯动，他才如梦初醒。小凯瞬间起身，动作敏捷地抄起竹筒，双手飞速缠绕鱼线，鱼线绷得紧紧的。另一端的大鲤鱼也不甘示弱，拼命甩动身躯，试图挣脱鱼钩。经过几个回合的较量，小凯猛地一收线，一条肥硕的大鲤鱼破水而出，被成功拉上了岸。看着眼前活蹦乱跳的战利品，小凯满心欢喜，疲惫一扫而空，嘴角不自觉地上扬，露出灿烂的笑容。小凯正专注地给鱼钩上饵料，手指灵活地将蚯蚓分段穿在钩间。突然，余光瞥见第2组鱼线轻轻晃动了一下，他先是一怔，随即目光锁定，确认是鱼儿咬钩后，动作瞬间变得敏捷。小凯一把抓起竹筒钓具，鱼线被迅速收回，顺势一提，大罗非鱼便脱离水面，被稳稳收入囊中。接下来，好运好似一股脑全涌向了小凯，先后有2条鱼儿咬钩，依然是一条鲤鱼和一条罗非鱼。小凯迅速地将它们都纳入鱼护，接连2条鱼儿上钩后，小凯又陷入漫长等待。忽然，水面下一道黑黝黝的身影闪过，竹筒瞬间嘎吱转动。小凯迅速扯住鱼线，感受到那沉甸甸的拉力，便知是条大家伙。他小心应对，与鱼激烈博弈，最终成功将一条大鲶鱼拖上了岸。在小凯将大鲶鱼装入鱼护后，双手稳稳拖着鱼护，缓缓放入水中，好让鱼儿能在其中暂得生机。可还没等他直起身，余光便瞥见一组鱼线猛地一沉，明显是中鱼了。小凯眼睛瞬间瞪大，眼神里满是惊喜与急切，动作麻利的一个箭步冲过去，一把抓起竹筒钓具，双手飞速转动，开始收线。又是一条大鲤鱼给提上了岸边。小凯将这条大鲤鱼轻轻装入鱼护，果断地结束了今天的钓鱼行动。现在天色不早了，得赶紧把这些辛苦捕获的鱼儿售卖出去。小凯马不停蹄，匆匆赶到集市。小凯把鱼从鱼护里倒入摊位前的大盆，虽说只有6条，可条条肥硕健硕，集市上往来的村民眼睛一下子就被吸引过来。小凯家的鱼向来品质出众，定价5万越南盾1公斤。这次鱼虽不多，却都是重量级选手。询价、称重、装袋，交易过程有条不紊。没过多久，6条鱼便销售一空，竟有62万越南盾入账，远超预期。小凯满心欢喜，这沉甸甸的收获是对他辛苦垂钓最好的回馈。